朋友们，想学习 MV 吗？还等什么呢？ Follow me， 走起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本期视频和大家聊一聊 MV 竖屏视频制作。现在很多短视频平台，比如 YouTube 短视频、微信短视频、抖音等，都要求用竖屏视频，并且我们平时用手机拍摄视频时，有的场景用竖屏视频拍摄效果更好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要制作竖屏视频。 MV 正常情况下剪辑的是横屏视频，要剪辑竖屏视频就要用一些特殊的办法。下面就带大家了解如何用 MV 一步一步实现竖屏视频的剪辑。首先打开 MV， 新建一个项目，就叫做竖屏视频制作吧。点好确认，这是项目列表，选择我们刚刚新建的项目竖屏视频制作。这是一段刚刚用手机拍摄的竖屏视频，从文件夹里面直接拖拽到时间线上。这时的视频是竖向的，要把它倒过来变成横向的，点击裁剪按钮，然后再点击逆时针旋转片段，时间线上的视频就由竖向变成横向的了。一般情况下，现场的声音比较嘈杂，并不是我们想要的。把鼠标放在视频上，按右键选择分离音频，然后把音频文件删掉，用鼠标点击音频文件，可以按键盘上的 Delete 键删除，也可以按右键点击菜单上的删除磁条删除。点击文件夹，把喜欢的音频文件直接拖拽到音轨上。在实际的视频剪辑工作中，拖拽文件要比导入文件快很多。剪裁音频文件，把多余的部分删除。调整音频文件的音量，作为背景音，10%左右的音量就可以了。听一下效果。MV 自带的字幕文件也是横屏的，不能用于竖屏视频。要给竖屏视频加字幕，我们要另想办法。下一步就要 Keynote 登场了。点击一张幻灯片，把上面的内容全删掉。点击文稿，幻灯片大小，点开，选择自定义幻灯片大小。1920和1080表示幻灯片的长度和宽度。我们把这两个数字调一下，也就是把幻灯片的长和宽调一下，把幻灯片由横屏变成竖屏。点击文本，添加你想要的字幕，比如快乐每一天，把字幕放到你想要的位置，一般的字幕这样也就可以了。咱们顺便改变一下字的大小、字体和字的颜色。点击格式，把字的大小改为100，字体改为行楷，字的颜色改为渐变填充。
再给字幕加一点动画效果，点击动画效果，构建出现，添加效果，选择光圈，持续时间改为 0.5 秒，预览一下效果，再设置动作，添加效果，选择移动，时间改为3秒，拖到要移动的位置，让字幕边走边放大，改变一下字幕的行进轨迹。预览一下，修改一下字幕的行进轨迹，添加构建消失效果，选择弹出，时间改为 0.5 秒，播放一下动画效果。如果对动画效果满意，把背景改为无填充，导出动画片，点击主菜单上的文件，导出为动画 GIF， 一定要选择以透明背景导出，点击下一步，输入文件名，选择存储位置，然后导出。打开 MV， 把刚才生成的动画片拖拽到副时间线上，点击裁剪，选择逆时针旋转片段，把动画片由竖向改为横向，调整动画片的位置，播放一下看看效果。如果对效果满意，可以生成视频文件，点击文件，共享文件，分辨率选择 4K， 其他参数不变，导出成功后，系统会提示共享成功，点击刚刚生成的视频文件，系统会自动用QuickTime Player 打开，这时的视频是横向的，点击编辑，向右旋转，视频由横向改为竖向，点击关闭文件按钮，系统会提示保存，输入文件名，选择存储位置，然后点击存储。QuickTime Player 生成的视频文件格式是 MOV 格式。把生成的视频发到手机上，看一看在手机上的播放效果。好了，用 MOV 剪辑制作竖屏视频，整个过程就介绍完了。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在视频下方提问。关于 MV， 再补充一点， MV 是苹果电脑自带软件，在苹果电脑上可以免费使用。 MV 还有高级版本 Final Cut Pro， 上面的价格399.99，应该是年费，专业性要求很高的视频剪辑 Final Cut Pro 肯定会更好用，专业性要求不是特别高的视频剪辑，要不要花钱买 Final Cut Pro， 只能自己决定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录到这里，谢谢观看。